那些过完分就已经开始准备调剂的同学们，很多都是第一次考研，对考研的调剂并没有什么特别的概念。我就跟你们这么说，除了理工类的专业，就包含经管等等文科类专业，这大部分专业就是你不超过国家线几十分。你一志愿考的985不是985，不是211，本科还是一个普通的双非，调剂真的非常非常的困难。这部分专业课估分也是难度比较大。每个学校每个省份的判卷松紧程度都是差距比较大的，很有可能你发挥的你觉得是一般，但出分的时候发现自己是个高分。真的希望大家不要走到调剂这一步，祝你们好运。